给你全让我给收了。上次没说谢谢你，可是你这样跟他们有什么区别呢？我就是想为你做些事嘛。啊，小弟！啊！你没事吧？你不要跟我傻呀！不要哭，给爷笑一个。小朋友，下去看看腿有没有事啊？残疾了。我想跟你一直在一起。哦，